民间故事，关内咳嗽声。打从老爹下葬那天起，范清怀就总是做噩梦，他疑心自己是将老爹活埋了。范清怀今年60来岁，有脸一女，各自成家立业，孙子孙女都挺大了。他和老伴儿一辈子相守，也算恩爱，只有一件事情不那么如意，就是他的爹范老头。范老头把这唯一的一个儿子看得如同眼中钉，肉中刺。打从范清怀出生就不喜欢他，非打即骂，后来瘫痪在床10来年，也是每日咬牙切齿的咒骂他，直拖到80多岁才咽了气。说起来也是无奈，当年范清怀出生时，他娘在屋里疼了2天2夜，渐渐没了力气，声音都不出了，产婆子急得直搓手，说怕是母子都保不住了。时至半夜，忽然天上电闪雷鸣，道道雪白闪电围着范家院子角落上的一棵大槐树劈个不停，咔嚓一声，槐树从当中一分为二，一半焦黄起火，另一半带着零星绿叶歪斜下来，全靠院墙撑着才没断。屋里咕咕一声，一个胖小子落了地，产妇却叹息了一声，再也没有醒过来。范老头因此厌恶这个害死娘的孩子。那年月，一个官夫带着嗷嗷待哺的幼子，真是艰难。多亏了隔壁邻居李老头李老太照看着，范清怀才没有饿死。范老头给儿子起名叫清怀，也是因为那院角的槐树一半生一半死，怕是应了老树成精的故事儿，起名为清，也是为了求个吉利。说起来这棵老槐树颇有点年头，也说不清楚活了几百年，长得粗壮，树冠葱郁，给范李两家遮阳乘凉，两家祖辈也就都随之生长了。原本这棵槐树是李家的，谁知越长越粗，竟然沾了范家的地方。从前院墙破败，也没人理睬，到了范老头年轻时，重新划地修院墙，这大槐树正居俩家宅地中央。范老头不肯退让，定说是要砍树挖根，也要修这院墙。李家的李老头对这树有感情，让了3尺地，就此这槐树归到了范家的院子里。后来范清怀出事，范老头咋想都觉得这个儿子命里带煞，刚出生就克死了娘，只怕也要克父呢，起了个清怀的名字，意思着这孩子的命和这大槐树脱不了干系。没出100日，就抱着去了李家，认了李老头和李老太做了干爹干娘。李家老夫妻无儿无女，看着清怀也欢喜，当真是做自己的娃疼爱。从小范清怀就没在自己家过过年，每到年30直至大年初7，都是在李家过的。范老头管这个叫躲灾。范清怀被他爹打骂怕了，从来也不亲，倒是和干爹干娘亲近得很。长大娶媳妇生孩子，有啥事情也都是隔着院墙去问李老太。李老头和李老太过世的时候，虽有直升，却是范清怀披麻戴孝发送的。许多年过去了，范清怀一辈子平顺，只是老爹范老头让他头疼，还是像小的时候那样怕他，自家儿孙都听不下去。范清怀只是摇摇头，说不知他和他爹是什么冤孽哟，随他吧。后来范老头瘫痪了，拖了10来年才咽气。下葬那天，范清怀说不上心里是个什么滋味，没有伤悲，倒是有点解脱了的意味。等到棺材落土，范清怀竟然听到棺材里传来一声咳嗽，正是他爹范老头平常的动静儿。范清怀心里狂跳，可嘴上脸上却不动声色，只侧着耳朵仔细在听，就没有啥动静了。看那些帮忙抬棺填坟的人，像是什么也没有听到，就此封了坟。那之后，范清怀夜夜睡不着觉，他疑心范老头是在棺材里醒了过来，是被他活埋掉了。他对这个老爹只有恨，没有情，可笑到如山压得他喘不上气。睡不着时，他就悄悄去坟地，远远看着老爹的坟头，总觉得他爹会自己爬出来似的。还不到10天，范清怀快要被这个秘密逼得发疯，独自去了200里外的县城，去找一个叫梁婆的老太问因。梁婆确实有本事，相符纸马接引了亡魂来问话。范老头魂魄借着梁婆的嘴，和儿子范清怀说上了话，还哀求儿子去坟上拜拜他，他在阴间受苦力。原来这范老头活着的时候，防备厌恶了范清怀一辈子，却不成想死后才知道，这范清怀不但不是丧门星，倒是一缕树魂来报恩情的。
那颗骨骸却是成了精，可惜雷劫难渡，被劈得只剩3分魂魄，正值屋内范家生产，原本是个一尸两命的结局。这骨骸感念两家人对他有容身之恩，放弃了重修的念头，投胎入腹，才有了范清怀的出生，算是用自己的一命保了孩子的命。万事皆有因果，范清怀给李家二老都送了终，还了恩情。范老头离世时却是咽了气的，只是范清怀魂中带目，听到的是魂魄关中的叹息声，误以为活埋了老爹。范老头说完这些因果，凄凄爱爱的求着儿子范清怀，说他入了地府黄泉，鬼老爷说他妄测神鬼，不修口德，私心疑惑，于亲子没有父子之情，反倒因着骨骸精魄的缘故，多活了17载，如今油烹火烤，要他还债里。范清怀终于解开了心结，知道了自己的因果，也消除了对老爹的一世怨恨。回去后，范清怀为范老头办了一场消恶法事，诚心诚意的磕了9个头，认了这个亲爹，让范老头在黄泉下少遭罪，早脱生。办完这些事儿，院角的那棵大槐树枯死的半边又发了新芽儿，范清怀看着枝叶发呆，想着真是一饮一啄皆有前缘，也许将来他西归之后无怨无恨，这大槐树也能精魄重生，开始新的轮回了吧。